夏天到了，和我一起做无骨鸡爪吧。超过瘾，鸡爪剪掉指甲，姜、葱、鸡爪，料酒少许，煮8分钟，捞出放冰块水，更 Q 弹。去骨也是非常的简单，骨头上划一下，这样再这样，然后这样，最后就是凉拌了。这个经过几百次的试验得出的完美配比，你们学会了不要到处炫耀。字幕都在左边，记得收藏保存，不然就找不到我啦。拌匀就可以开吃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快去安排一下吧。早餐店老板被我撂倒后，终于说出了小馄饨的秘密：3毛钱猪肉放绞肉机，2毛钱虾仁，2个香菇、姜、葱，少许冰块、料酒、生抽、盐、鸡精，1个土鸡蛋，全部搅成稀巴烂。包法也很简单，这样再这样就包好了。水开放馄饨，来点紫菜虾皮，1勺盐调味，最后撒葱花，是不是很简单？ Are you ready, kids? Aye, aye, Captain! I can't hear you! Aye, aye, Captain! Oh! Who lives in a pineapple under the sea? SpongeBob SquarePants! Absorbent and yellow and porous is he. SpongeBob SquarePants!